我用假嘴唇亲兄弟。起来了，起来了，美女，一点了。嗯，不要再睡我。哎，要是有一个帅气的小哥哥把我吻醒就好了。我不帅吗？你对我做什么啊？我也很帅呀、啊。你不是要有人把你吻醒吗？我就吻了一下。你吻了我吧，好恶心啊！人家都可以吻你，我有什么不可以吻你的呀？我们俩都在住一起那么久了，太恶心了，真的。我亲你一口又怎么了嘛？大家都是男生，下次再这么亲你就完蛋了，我跟你讲。亲你一口又怎么了？我们在一起住那么久了。不管，我要去洗一下，太脏了。来，宝贝，再亲一个吗？啊，这个，挺软的哎，哦，好久也没见过了。你也很享受哦，那再来一遍吧。再来一遍。